自己本身就在九龍城長大啦，咁其實都是聽住即係啲飛機聲咁樣去成長。即係加入機場特警組就係我的夢想啦。我記得我即係第一日翻工嘅時候咧，那個感覺是好即係好似小朋友即係可以完成咗自己嘅第一個夢想咁樣，即係好感覺係好興奮嘅。24小时运转的香港国际机场，经常能看到身着深蓝色制服、手持冲锋枪进行巡逻的机场特警。他们肩负着机场的反恐以及安保重任。今年四月，成立近43年的机场特警组迎来了首位女性总督察孔依娜。从警12年，曾履职于反恐特警队的孔依娜，对于反恐工作并不陌生。加入机场特警组，对他来说，既是儿时梦想的实现，也是全新挑战的开始。咁喺疫情期間啦，其實因為機場係完全係冇停過嘅運作嘅，每個喺機場出入嘅人咧，可能都會要戴上口罩啊。喺辨識一啲可疑人方面咧，可能個困難啊或者個難度就增加咗。咁當然即係我哋除咗係透過佢面部表情啊，即係個樣啊，其實我哋都會分析其他嘢或者觀察其他嘢，例如佢嘅衣著啊、隨身嘅物品有冇可疑啊咁樣。因为要经历和男性同样的投考遴选过程，对体能亦有严苛要求。机场特警组自成立以来，女性警务人员不超过10人。每次巡逻的过程中，都要负重约20公斤的装备，亦是不小的负担。但孔依娜觉得，内心有热忱，就不会觉得肩上的担子重。她认为，胜任这份工作不单靠体能，还要看一个人的韧性、判断能力、团队协作能力等个人素质。女性亦能成为优秀的机场特警。咁正正就係每個人都有唔同嘅特質同埋強處啦。咁所以就我哋其實就未必係要揾最體能最叻嘅，但係就要揾一啲合適同埋有對呢個工作係有熱誠嘅人咯。其實如果係一個團隊嚟講，有多啲唔同元素或者多啲唔同特質嘅人咧，係能夠發揮到即係更大嘅協同效益咯。自從黑豹在香港蔓延，本土恐怖主義的萌芽正在浮現。今年出现了多宗爆炸品案件。作为亚洲重要的交通枢纽，香港国际机场的公共安全至关重要。孔依娜说自己将带领机场特警组的成员担当起守护人的角色。反恐的工作就是我们警务处长首要行动项目之一，而我们机场特警组就是肩负起我们守卫着这个国际机场的一个重任，所以我们时刻都要掌握和关注全球的反恐形势，时刻装备好自己，最好体能或者个人技巧战术方面的训练，一旦有这些恐袭发生的时候，我们都能够以最佳的状态去应对。